近日，福建某小村庄怪事连连，村中的小动物都不敢独自出门。这样反常的举动引起了村长的注意。经过村长多方面调查，发现一男子经常在路面上挖坑打洞，从而引起小动物的恐慌，导致小动物不敢独自出门。他就是狗见愁张世仙，因为他的存在，村里的狗都老实多了。而村里不知道情况的村民碰到他的杰作，都会被吓一大跳，甚至有的村民连水泥路都不敢走了。他无疑是个异类，在村子里到处挖坑打洞，墙壁上、水泥地上，甚至在他丈母娘的家门口，到处都有他留下的杰作。他的画作可以呈现出以假乱真的效果，不过张世仙都会选择在行人不怎么走的马路上作画，而且拍完画画的照片和视频后就会立马清洗掉。他的作画工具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一块炭、一根粉笔，这些栩栩如生的深坑陷阱其实都是 3D 立体画。由于没有专业的老师指导，张世仙都是自学的。他说立体画最难的就是透视了，其他的如上色就很简单了。刚开始虽然画的也不够立体，张世仙就自己上网找资料，不停的琢磨。为了画好一些圆形的物体，他将自己练成了人体圆规，画好后他还会在自己的画上表演一下。由于真假难辨，吸引了广大村民围观，也有一些专业学习美术画画的见了他的画作都嗤之以鼻，认为这些绘画水平连入门都达不到，只是运用 3D 技巧吸引人们的眼球。而且动物是看不到东西的，他们是靠嗅觉辨别事物的，眼睛根本不可能看到这些 3D 立体画。不过对于这些议论，张世仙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，普通网友喜欢他的作品，他就觉得有动力去创作，他并不需要得到专家的认可，他画画的初衷也只是爱好而已。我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让我看看有多少人觉得猫和狗是靠嗅觉的，而不是靠眼睛看东西的。如果你觉得他眼睛是看不到的，就在评论区打看不到，觉得能看到就打看得到。好了，这期我们就到这里，记得双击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